我独孤般若对天发誓，今生今世只钟爱宇文护一人。愿同此誓。你真的愿意嫁给他吗？我要的只有皇后之位而已。你怎么能做出这样的事情来？你以为我当时有别的选择吗？为了独孤天下，死一世人算得了什么？世间所有的男女。 会因为相爱而在一起，和那些分离的，并不代表不爱，只是不能相爱而已。我和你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！我不管，我只记得你刚才说过的。般若，是你欠我。4月22日晚间6点，未来戏剧台，独孤天下。